还有全国关注的副理乡长出缺补选是强争霸，而县选委会在今天上午就进行选举号次抽签，四位参选人也都亲自到场抽，最后的抽签结果出炉，依序分别是一号彭林芬，二号是刘文祥，代理乡长江东城则是抽中了三号，而四号则是由老乡长苏孝信抽出。在县选委会小组长魏清和的监督下，备受全国关注的副理乡长出缺补选号次抽签作业，今天上午9:30正式开始。依照登记序号，由率先登记参选的老乡长苏孝信来抽签。四号，事事如意啊！我想整合地方的资源非常重要。我这次出来竞选，原因很简单，希望团结合作。苏孝信打出了团结合作的口号，而第二位则是由代理乡长江东城来进行。抽中三号的他高举上头写着万事 OK 的海报，强调只要是爱富里乡的人就是富里人，也期待这一次是一场干净清流的选举。真心爱富里乡的每一寸的土地啊，然后真诚的付出啊，我想都是富里人哦。所以这一点啊，我期待这次的选举啊，都能够在民众在一个明智的、有智慧的一个正确的选择之下的话，选出一个最棒的、有经验有这个行政资源的候选人啊，替我们富里乡来做打拼啊。这一点是我期待我们这不要把这个不良的风气啊，选举的不良风气继续的存留，让我们有一个干净干净一个清流的一个选举。而强调富里人大团结的刘文祥一抽到二号，现场支持者立刻拍手欢呼。二号，我这次的选举就是捍卫我们富里富里人的尊严啊，携手护家园来打好这场选战。而唯一一位女性参选的彭林芬抽走签筒内最后的一个签，一号的彭林芬心情愉快地说，要倾心参选，全力以赴争取机会。你的选举的主调是什么？我希望我能够创新，能够倾心的参选。我走一步算一步，我就尽我的能力去拜访每一个村民乡民希望他们能够支持我，给我机会。富里乡第19届乡长出缺补选今天号次抽签结束，各候选人选举号次也抵定，四位候选人开心合影，但也各自比出了自己号码手势来暗中较劲，四强争霸也正式上台对决，最后鹿死谁手，6月18号大家拭目以待。记者石玉兰，富里采访报道。